哇，这个也不小啊！今天这个钓点不一般，为啥不一般？没人钓过。看一下这个小钓位，镰刀竿处理的，这种草头完全可以打窝，不要打太远，因为这个主河道走水。打窝已经40多分钟了，我看对岸的钓友已经开始下竿了，咱现在准备，咱也钓一钓。走水啊，小走水。一两宝宝，来了，不知道大家看到飘向没？哇，这个有重量，小板，哈哈，最大的来了，小板，过来吧，上头，哇，这个也不小啊，上头，太上头了。又是个小板，哇哦，漂漂亮亮。哇，哎呀呀，鲶鱼吧？我不是鲫鱼就是鲤鱼，鲤鱼吧，小鲤鱼宝宝。我勒个去，鲤鱼宝宝！哎呦喂！哇了个乖乖！哦，成功上岸，小鲤鱼啊！我以为是大板，激动了。哎呦！我的天，白条呀！噼里啪啦大白条，这得20多公分，不是青烧，不是翘嘴，白条，比个别的鲫鱼都要大。来吧，我鱼啊，鱼再来。这个点水深是1.6米，个头可以。来了大板，连竿，哈哈，这草洞好呀！我去，看一下这个头，脱钩了。这口因为走水，所以说看不太清。是的。哎，这个大，
哦哟，可能是因为水深吧，错觉。的确是可以。2点17分，钓了差不多得5个多小时啊！看一看今天的这个渔获理不理想，得不得劲？哇，得劲！我以为就是10斤鱼，这感觉差不多接近20斤了。到时候来我们看一下大个体的。今天这个鱼头一般，像这样是大的吧，2两左右。这个小鲤鱼以为是个大板，如果这是大板上头了，那个是个鲤鱼，其他的都不大。这样的15斤左右，放流回家。喜欢也点赞关注，下期再见了。